大家好，我是远望。去云南享受生活呢，好像是大家都非常向往的一件事情。这一次呢，在云南整体的感受下来，也发现这里的消费是真的低，环境呢也是真的美。对比于这样的环境和花销，我觉得在这里生活绝对惬意。这次云南之行呢，彻底也是画上了一个完美的句号，也体验了云南很多的旅居城市。这期视频呢，就跟大家总结一下我体验过还算不错的城市。当然本期视频呢，也是针对我自己的真实体验感。如果在视频里有说的不对的地方，或者有遗漏的地方呢，大家就可以在评论区指出补充。我较为喜欢的第一个城市呢，就是云南的大理。没错，这个地方真的很吸引人。这个地方呢，也是我在云南体验过最适合年轻人居住的地方。在大理生活居住呢，可选性还是比较多的，但是来到这里旅游的游客基本上选择都会是在古城附近的民宿居住。外地的年轻人呢，也都集中在大理古城附近，人口聚集的地方，生活的配套自然就是齐全。生活物价水平呢，只要别在景区内消费就还好，不算贵。举个例子，一碗羊肉米线13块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如果您喜欢热闹呢，那就肯定选择在古城内居住没有错。到了晚上还可以去古城内的小酒馆喝上几杯。古城内的民宿租房价格呢也是不太相同的，一个月从500到5000都有，就是上不封顶吧。我觉得环境不错、性价比较高的一些民宿价格基本上都是在1000块左右。但是有个什么样的弊端呢？就是民宿有点类似于像大杂院的那种感觉，邻居很多，而且流动性很大，私密性就显得不是那么好了。这里的交通呢还是非常方便，公交车、租电动车、私家车啥都有。我个人推荐呢还是租个电动车比较方便，因为古城内呢停车还是有一些麻烦的。第二个城市呢就是弥勒市。弥勒呢也是一个让我非常惊艳的城市。其实没来弥勒之前，我是对于这个地方不太感兴趣的，但是到了弥勒以后就发现这个地方还真的挺适合旅居生活的。城市内的商业配套齐全，生活物价呢也较为便宜，生活起来呢跟大城市没什么两样，交通呢也都比较便利。如今呢弥勒也是有高铁站，去往昆明呢34分钟就能到达，还是较为方便的。准确来说，弥勒的商业和旅游配套呢已经很成熟了，公寓、民宿、酒店都是不缺的，而且价格便宜。我们住的一个酒店一天的价格是50块，环境还不错。这里短时间居住也可以选择酒店公寓。像外地人旅居较为集中的地方，就是在湖泉人工湖附近。附近的小区呢也都是外地人购买的较多。我在附近问了几家公寓的月租价格，基本上都是在1000块。这里买房的价格还是有点贵的，算得上是红河州最贵的城市，连红河州的首府蒙自都没有它的价格贵。这里的冬天温度呢也不算暖和，在这里过冬的老人跟我说，这里的冬天还是需要开空调的。但是我去的时间呢正好是秋天，这个时候啊这个温度还是较为舒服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呢就先总结两个我觉得环境不错适合宜居的城市。其实我个人的建议呢，可以是先在网上看一下大家的推荐，再多去体验一下自己较为喜欢的地方，之后呢再选择住在哪里更适合自己。较为盲目的选择呢肯定是有些不妥的。